这个人活了93岁，跟日本人硬是斗了50年，从甲午战争到抗日战争。1894年的甲午之战，中国军队战败。在这次战役中，我国培养的第一批海军将领大多都在战争中不幸离世，最终消失在漫长的历史长河之中。但是有这样一位将军，他的一生中见证了中国许多历史性时刻，如甲午战争、抗日战争、解放战争和新中国的成立等等。无论在什么时刻，他都展示着与甲午海战中其他将军一样的爱国情节。他的传奇一生可以用生前享有荣生活时享有赞许，死后享有美誉来总结。他就是萨振兵将军。萨振兵是福建水师派往国外学习的第一批学员，学习期间萨振兵十分勤奋刻苦努力学习，学业结束以后，萨振兵放弃留在国外的机会，毅然决然的决定回国报效祖国。后来萨振兵作为天津水师学堂的首席教官，教导出一批又一批的国之栋梁。然而当他看到清政府在战场上节节败退，在政治上受尽外国的压迫和侮辱时，萨振兵不甘再继续待在学堂中教书。他明白只有在战场上用实力打败他们，给他们以血的教训，才能守护祖国的领土完整。所以他几次向上级请愿加入北洋水师，准备时刻报效祖国。后来北洋水师在中日甲午战争中惨败，清政府签订了丧权辱国的条约，这也大大加深了中国的半殖民地化。自此中国的国际地位急剧下降。尽管萨振兵在这场惨烈的战役中幸存下来，但是他对清政府却是失望透顶。后来辛亥革命爆发，萨振兵用这样的自身行动支持孙中山的起义革命，但是辛亥革命并没有从本质上解决清政府的国民矛盾和阶级问题，所以辛亥革命从一开始就注定是不可能彻底成功的。随着辛亥革命的进行，推翻了统治中国几千年的君主专制制度，最终建立起共和政体，结束君主专制制度，但是中国政治就此走向低迷。随后不久便爆发了长达八年的抗日战争。此时的萨振兵已经是一位78岁的老人了，但是国难当头，萨振兵利用自己从前参与过海军作战的优势，在八年的抗战期间，萨振兵先后奔走了多个省市，力图召集更大的革命力量，最后甚至不惜远赴国外，以自己诚挚的心争取到了许多国外侨胞的支持。萨振兵的种种行动无疑在当时处于劣势的抗日战场上贡献了自己最大的一份力量。可以说这对于当时已经十分年迈的萨振兵来说，这已经是他能做的全部了。津南通州头村通往东厝街大道，大道上有一座苏州桥，为萨振兵当年救灾时，沿建桥南端建有一座苏南亭，亭内立五块青石碑，碑上刻当时福州各界团体及人士、商绅、海外华侨等捐款人名单，其中有陈济两将军捐大洋20000元等。桥正中一边护栏刻有萨振兵亲书的苏州桥三字，另一边护栏刻萨振兵的一首诗，回忆当年设病时寒天梅镜就堪悲，桥成今日诸无苦来往行人显化矣。八年艰苦的抗战终于结束了，看着日本侵略者被赶出祖国，萨振兵在喜悦的同时也面临着更大的选择。在抗日战争胜利之后，解放战争随即打响，蒋政府多次拉拢萨振兵老将军，但是都被他本人拒绝了，甚至在最后蒋败退台湾前还不忘邀请萨振兵赴台，但是都被萨振兵果断拒绝了。之前萨振兵先后担任过清朝的海军统治总司令、民国海军总长等重要军职，还曾代理过国务总理。在新中国成立后，萨振兵老将军继续在人民群众中发光发热，争做人民的代表，将民众的声音扩大，深受人民群众的爱戴和信赖，
甚至被人民大众称为活菩萨。萨镇兵将军最终在93岁这一年归西，老将军去世时，无论是人民群众还是政军两界都十分悲痛，可以说萨镇兵将军的一生都在书写华丽的爱国诗篇。临终前不久，萨镇兵写道：国将西小而今大民治，虽分终必连人类，求安原有道，俗情扭旧尚无边望，怀富贵心常乐，从事勤劳志一间所望群公其努力。